兄弟姐妹们，大家好啊！吃饭。哥哥姐姐、叔叔阿姨，你们好。今天带小孩们一起拍。酸辣教头。大声一点，好吃。吃肉配上教头。上个视频你们说排骨不给女儿吃，今天给女儿儿子都安排了猪脚。女儿自己也说太胖了，要少吃一点。鱼腥草。怎么摸我了？怎么摸我？走吧。摸老姑娘。鸡在上学校，拿鸡看我们吃饭馋了。真好吃。好吃吧？好吃。家里养的鸡看我们吃饭全部跑过来。这样过来人家看不见我。我们看谁先吃完，来。兄弟姐妹们，大家好啊！吃饭，茄子。
还有鸡腿。霉豆腐啊，今天有这个下饭霉豆腐很好吃，这个是麻辣味的。奶奶腌的咸鸭蛋，兄弟姐妹们，大家好啊！吃饭。哥哥姐姐叔叔阿姨你们好，今天吃的是我最爱的饺子。哇，你吃饺子？哇，现在这个辣椒特别辣了。猪脚，这个猪脚好不好吃，曼轩？好吃。还有霉豆腐。
特别软糯的，细腻。还有奶奶炒这个茄子，最爱吃了。还有一个辣椒。吃完了。喝饮料吧，喝个杨梅汁。兄弟姐妹们，大家好啊！吃饭，茄子、红烧肉、焖蛋，野木耳，酸辣生姜，虎皮鸡爪，
兄弟姐妹们，大家好啊！今天来个大碗的饺子，今天配的是牛肉饺子，牛肉这里面包的是猪肉大葱馅，酸辣生姜。这一碗你们猜有多少个？有点烫。看一下这一碗有多少个。兄弟姐妹们，大家好啊！吃饭，红烧猪尾巴，酸辣生姜。还有排骨。
这是野芹菜炒着牛肉。还有笋子啊。兄弟姐妹们，大家好啊！吃饭。哥哥姐姐、叔叔阿姨，你们好。特别嫩的南瓜尖，霉豆腐，哎，妈呀，掉了，特别细腻。咱们正宗的湖南霉豆腐啊，香辣无油。拍了几年没掉菜，今天给菜给掉了。看来是真的要加护栏了。真好吃。好吃啊！5个鸭爪，老腊肉。
大家好啊，吃饭。家里今天来客人，宰了一只大鹅，养了1年多的鹅。还有魔芋，自己做的这个魔芋啊。好久没有吃这个大鹅腿了。鹅胗，我今天就拍到这里啊，因为家里还有客人，去陪客人吃一下饭，坐一下啊。大家好啊，吃饭。今天要排骨，五谷鸭爪，跟弟弟一起拍一个小鳄鱼。没豆腐。
特别细腻的霉豆腐啊。啊，干完。大家好啊，吃饭，红烧肉。今天阿文做的菜。萝卜干，自己做的这个萝卜干，这个的话是葱炒花，葱炒花炒鸡蛋。还是抵抗不住了嘛。我